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诚意最火的5部剧是什么？从仙侠到现实题材，部部都是演技教科书。在演艺界不断崭露头角的诚意，凭借着扎实的演技和独特的个人魅力，为观众带来了许多令人印象深刻的作品。以下将深入剖析他主演的5部极具代表性的剧集，每一部都承载着不同的故事与风格，展现出诚意在演艺道路上的多元发展和不懈努力。从奇幻仙侠世界中的深情守护，到民国乱世里的跌宕人生，再到现代都市生活中的情感纠葛，这5部剧全方位地呈现了诚意的表演实力与角色塑造能力。让我们一同走进诚意所演绎的精彩剧集世界。莲花楼武侠天花板，破碎感男神封神之作。2025年暑期档，影视界杀出一匹黑马，那便是莲花楼。这部剧直接掀起了一场武侠热，让无数观众为之痴迷。诚意在其中一人分饰李莲花与李香怡两角，堪称演技大赏。10年前，她是风华绝代、意气风发的四顾门门主李香怡，一把香怡太监，官绝天下，在武林中绽放着最耀眼的光芒，是众人敬仰的存在。可一场东海大战改变了她的一生，身负重伤的她退隐江湖，化身淡然处世、心怀悲悯的江湖游医李莲花。这种从云端跌落尘埃的巨大反差，被诚意演绎得丝丝入扣。他将李莲花的破碎感与侠骨柔情完美融合。当李莲花微微佝偻着背，脸上带着温和又谦逊的笑容，操着不紧不慢的语速为人治病时，谁能想到她曾是那站在武林巅峰的李香怡？而一旦遇到危险，她眼神瞬间锐利，出手间虽不及从前凌厉，却也带着不容小觑的气势，让人依稀看到李香怡的影子。整部剧采用单元探案加主线伏笔的模式，就像是一场紧张刺激的解谜大冒险。一个又一个离奇案件接踵而至，绣花人皮案中，人皮背后隐藏的诡异秘密；女宅碎尸案里，神秘女宅中暗藏的重重玄机。每个案件都扑朔迷离，让人忍不住跟着主角团一起抽丝剥茧探寻真相。而在这过程中，主线剧情的伏笔也悄然埋下，就像一张无形的大网，将所有故事串联起来。不得不提剧中的打戏，那叫一个行云流水，酣畅淋漓。诚意有着扎实的武术功底，一招一式都极具美感与力量感。竹林中，他手持长剑，身姿矫健，剑花闪烁，与敌人周旋的身影仿若一幅灵动的水墨画。屋顶上，他飞檐走壁，动作敏捷，在月光的映照下，更添几分侠者风范。每一场打戏都经过精心设计，配合上紧张刺激的音乐，让人看得热血沸腾。剧中台词也暗藏深意，充满了人生哲理与江湖韵味。10年前我不明白，如今才知江湖恩怨不过过眼云烟。李莲花的这句感慨，不知触动了多少观众的心弦。他道尽了人生的无常与豁达，让人在江湖的刀光剑影中看到了人性的光芒与温暖。凭借着精彩的剧情、出色的演技、惊艳的打戏和深刻的台词，莲花楼斩获豆瓣8.5分的高分，实至名归。它不仅是一部武侠剧，更是一场关于成长、救赎与放下的心灵之旅。琉璃时世虐恋成就顶流，与司凤成古装白月光。2025年，一部琉璃横空出世，掀起了一场仙侠热潮，成为了现象级仙侠剧。诚意饰演的与司凤，更是凭借美强惨人设成功出圈，让无数观众为之心疼落泪，一跃成为了古装白月光。剧中，司凤与楚玄机展开了一场跨越时世的虐恋。这时世轮回，司凤次次为玄机散尽修为，爱得深情又执着。她的每一次付出，都像是飞蚁扑火，不计后果。
还记得簪花比武那一幕，司凤为了玄机，在比武场上大展身手，眼神中满是坚定与温柔。那一刻，他的眼中仿佛只有玄机一人。还有魔域大婚，本该是幸福的时刻，却充满了波折与坎坷。司凤身着婚服，脸上却带着无奈与悲伤。面对玄机的误会与质疑，他只能默默承受。那种无力感和绝望，让观众们的心都揪了起来。程毅的演技在剧中展现得淋漓尽致，尤其是他的哭戏和吐血戏，堪称一绝。司凤吐血、司凤哭戏连续霸榜热搜，他用精湛的演技诠释了什么叫一眼万年。当司凤被玄机误会，伤心欲绝时，他的眼眶泛红，泪水在眼眶中打转，那委屈又心碎的眼神，让观众们感同身受，仿佛自己就是那个被爱情伤害的人。而他吐血的场景，更是让人心疼不已。每一次吐血，都像是在诉说着他对玄机的爱与痛苦，那虚弱的模样，让人忍不住想要去保护他。这些名场面至今仍是 B 站100万剪辑素材，足以证明其影响力。沉香如屑、沉香重华一人三角挑战演技，诚意再掀仙侠狂潮。2025年，一部《沉香如屑》沉香重华在暑期档掀起了一阵仙侠热潮，成为了无数观众心中的白月光。这部剧不仅剧情跌宕起伏，诚意在剧中一人分饰三角的精彩演绎更是让人拍案叫绝，将高冷帝君应渊、热血捉妖师唐周、野心枭雄玄烨三个性格迥异的角色刻画得入木三分。应渊帝君作为天界的守护者，他身负苍生，心怀大义，他的每一个眼神都透露着坚定与威严。面对天规戒律与心中爱意的冲突，他的隐忍与挣扎让人感同身受。当颜淡问他是否对自己有过片刻动心时，他虽内心波涛汹涌，却只能压抑情感，说出那句“我已心怀苍生，再也容不下其他”。那克制的眼神和微微颤抖的嘴唇，将他内心的痛苦展现得淋漓尽致。下凡历劫成为捉妖师唐周后，他褪去了帝君的高冷，变得潇洒不羁、调皮中二。一出场就和化身为妖的颜淡上演你追我赶的捉妖游戏，将颜淡收入玉葫芦中，还不忘调侃：“放心，我会让你们一家子整整齐齐的，让人忍俊不禁。”在感情上，他勇敢直接，毫不掩饰对颜淡的喜欢。沈家庄中，沈老爷想让他入赘，他看向颜淡，坚定地说：“夫人不必试探我，我此生为你而已，绝不纳妾。”面对颜淡的质疑：“你愿意为了我放弃性命吗？”他满脸悲戚，毫不犹豫地回答：“我的这条命是你的，你要拿便拿走，只是情起而深，无法了断。”那深情的眼神，仿佛世间万物都不及颜淡一人。而玄烨的登场，更是为这部剧增添了一抹神秘而又迷人的色彩。他邪魅狂狷，野心勃勃，一心想要统一六界。在女战神冉青面前，他伪装成身受重伤的柔弱男子，骗取信任。面对天帝时，故意打翻茶水，茶里茶气地说：“是我自己没有端好。”他对感情大胆直白，我心悦你，绝无半点的虚言，爱就要大声说出来。预告片中那句我已统一六界，爱情与天下，我都不可能放手的，别再执着了，做我的帝后吧，霸气侧漏，尽显霸总风范。剧中帝君跳崖、唐周剜心等高能剧情，更是将观众的情绪推向了高潮。应渊为了救跳下了吴桥的颜淡，毫不犹豫地跟着跳了下去。那一刻，他心中苍生与爱人的天平终于倾向了爱人。那决绝的眼神和奋不顾身的姿态，让无数观众为之动容。唐周为了证明自己对颜淡的爱，在颜淡用剑刺穿他身躯时，竟主动手握剑刃迎了上去。那鲜血染红了他的衣衫，也刺痛了颜淡的心，更刺痛了每一位观众的心。这些名场面在网络上引发了热烈的讨论，优酷站内热度破万，
抖音话题播放量超500亿。程毅凭借着对这3个角色的精准演绎，再次证明了自己的演技实力，也让沉香如屑沉香重华成为了2022年古偶剧的顶流之作。底线转型现实题材，青年法官形象获官媒点赞。2025年，一部底线打破了人们对法治剧的传统认知，成为当年的爆款法治剧。程毅在剧中饰演青年法官周易安，这是他演艺生涯的一次大胆转型，从古装仙侠世界走进现实司法领域。周易安初登场时还是个青涩的法官助理，眼神中满是对未来的憧憬与期待。在师傅方远的悉心教导下，他开始接触各种复杂案件，在这个过程中不断成长，逐渐变得成熟稳重。面对主播猝死案，他凭借敏锐的洞察力，发现了案件背后隐藏的关键问题。主播骆悠悠在直播时突然倒地身亡，公司与家属就赔偿问题产生了巨大分歧，各执一词。周易安没有被双方的争吵所迷惑，而是深入调查，了解到主播生前的工作状态以及公司的运营模式。最终，他成功找到了调解的突破口，让双方达成和解。而在乳母案中，周易安又展现出了他对正义的执着追求。雷星宇为保护母亲，在遭受侮辱的情况下奋起反抗，刺伤了讨债人。这一案件引发了社会的广泛关注，也让周易安陷入了深深的思考。他深知，这不仅仅是一个简单的刑事案件，更是关乎法律与人性、正义与道德的较量。在法庭上，他据理力争，为雷星宇争取公正的审判。尽管过程充满了艰辛和挑战，但他始终没有放弃。程毅在剧中采用了原声台词，他那富有感染力的声音，将周易安的情感变化展现得淋漓尽致。在面对当事人的哭诉时，他的声音充满了同情与关切；在法庭上辩论时，又变得坚定有力、掷地有声。他的出色表现得到了观众和官媒的一致认可。人民日报发文称赞他将周易安的成长历程演绎得真实自然，让观众看到了基层司法工作者的坚守与担当。青云志出道即高光，林惊羽奠定古装男神地位。2025年，一部改编自萧鼎小说《诛仙》的古装仙侠剧《青云志》横空出世，成为暑期档的爆款大剧。这部剧不仅制作精良，剧情跌宕起伏，更汇聚了李易峰、赵丽颖、杨紫等一众明星，而程毅在剧中饰演的男2号林惊羽，也凭借出色的表现成功出圈，崭露头角。林惊羽，一个资质过人、根骨齐家的少年，他与张小凡一同经历屠村惨祸，后被青云门收入门下，拜在龙首峰苍松道人座下。剧中，程毅将林惊羽的冷峻坚毅、心怀正义演绎得淋漓尽致。竹林练剑时，他身姿挺拔，剑招凌厉，每一次挥剑都带着一股英气，让人不禁为之侧目。那专注的眼神，仿佛整个世界都只剩下手中的剑，让人看到了他对剑术的执着与热爱。而在面对敌人时，他又毫不畏惧，眼神中透露出坚定与果敢，展现出了一名青云弟子的担当。程毅与李易峰、赵丽颖等前辈的对手戏也丝毫不落下风。在与张小凡的相处中，他既有着兄弟间的默契与信任，又有着因理念不同而产生的矛盾与冲突。他们的每一次对话，每一个眼神交流，都充满了张力，让人感受到了角色之间复杂的情感纠葛。与碧瑶的互动中，虽然戏份不多，但也碰撞出了别样的火花。他对碧瑶的欣赏与敬佩，以及碧瑶对他的调侃，都为剧情增添了不少趣味。凭借在青云志中的精彩表现，程毅荣获了第7届互联网牛耳奖互联网年度新锐人物奖项。这个奖项不仅是对他演技的肯定，更是他演艺生涯的一个重要转折点。从此，程毅正式开启了他的古装剧男主之路，
也让观众们记住了这个有着出色演技和帅气外表的演员。